硕璇姑娘，你也在这里啊？哼，又是你这废物！是他？我还一直在想怎么找他，没想到在这里碰到了，正好试探一下，他是不是真的和齐的过去有关。姑娘，是想找我家齐吗？谁爱找他？姑娘，你来这村子是想干什么？说不定我们能帮忙。要你管？月兄，你是不是？你对他有意思？我有点伤。硕璇姑娘在那儿呢。还真是这样啊？那我这2天别扭个什么呀？神经！小石峰，他是谁？他是那个。他来这村子是巧合吗？刚才像是在找齐的样子。想起来，上次在金翠州，他对齐好像就有些敌意。当时我也没在意，以为只是因为我们帮了居士方的关系。现在看来，他好像是故意针对齐。可我和齐这3年来应该没见过他，得罪就更不可能了。一定要找机会问问他。边大夫，稍等。月姑娘，你可曾听说过酒泉热海？那是什么呀？热的海？啊，不是。哦。月姑娘，你身上可有什么与众不同之处？特别厉害算不算？应该不算吧。那就没有了吧。是吗？月姑娘，刚才我问你的话，可否不要告诉别人？昭妍，你对我们很好，我答应你，今朝不问，我就不说。月姑娘，此事对我非常重要，还请你对谁都不要说。不行，今朝的话我一定要听的。那我请你吃遍银辉堡所有的美食，如何？抱歉，刚才村民找我询问病况，没想到会花这么多时间。伤者没什么异常吧？没有。这是什么？挺有趣的。啊，草编蚱蜢。刚才我思索病情时顺手编的。骆家主喜欢这个？因为西域少见这类小玩意儿，我在想舍妹是否会喜欢。今朝，你回来啦！这么精神，看来是没事了。不愧是大夫的住所，好浓重的药味。狗鼻子真灵。我自己是早就习惯了。既然你们觉得呛，那便点炷香吧。
这位兄台是？这位贤卿兄是明姑娘的朋友，边大夫，我们已经找到住处了，就不打扰你了。那他，扁大夫，今夜能否让这位公子留在此处？我只是粗通医术，若他有什么状况，还得劳烦你。啊，对对，所谓医者父母心，想必大夫不会推辞。好吧，麻烦您了，那我们先告辞了。热海，昙华落家。如果今夜真的出事，扁大夫和那名伤患会否有危险？小昭言，此前你是否也认可了这引蛇出洞之计？自己决定的事，却在中途不安犹豫，是否有些伪善呢？贤卿前辈，你说这句话时，感觉同我的一个家人很像。我或许确实是个伪善的人吧。许久未见如你这般天真之人了，有趣的还挺可爱。什么？乐器落在玩家路的。好，那现在应该是去找。哦，有电话。岳家主，你是不是还担心今晚做邪教之事？我看洛兄还是有一些不放心那个三子安全吧。所以说为了引出邪教，但拿三子做，心里始终难安。或许我们应该想一个办法才好。洛兄不必过于关心，这道引蛇出洞的计划十分周详，一定可以保护三子安全。我想今晚我们应该就可以在这里将邪教一网打尽。今晚我也会加油。还有去四方，喜欢那种类型的女孩子，还只是人不可貌相。不过这样一来，我也就不用太担心什么了。金章，你看起来很高兴的样子。是啊，我现在心情好得很。走，给你买好吃的去。我要吃熏麻豆。是爱吃鬼。对话一下。不要走。自动传达成功。那怎么那么快？等不到他。大哥，跳！这位小哥，你能否给我来一个轻音过来带口号？没空。好吧。为什么没空？姑娘，你从外面来的，口口被关过伤，你觉得累可以到我家休息。好，那看一下，很久没有时光仙剑6了，所以我们先出个档。我们要回家睡觉喽。时光流转。三个人拿刀想干嘛？夜袭。等到你们了。上当了！快
出什么事了？有几个小贼想要杀那个人灭口，急，你留下来，以防万一。偷笑，那扁大夫在偷笑，奇怪。他们来了！果然被赶到村外来了，不必考虑无辜村民的安危，对我们大为有利。哦，来了来了，来直接打。我有点忘记怎么攻击了，太久没玩了。用明秀了，然后都不动了，是我的错觉，为什么他们都不打我们？还有攻，主攻警没有，有攻击。明秀是领域有时候不能攻击，补血就好了。行轻。好赢了，太久没玩了。投降吧！明主，请您杀了这群邪恶之人，拯救您虔诚的信徒。我明白了，被他们抛弃了。姓高的让孟城来报信，自己早跑了。接着孟城说，去追逃跑的人生，也没再回来。现在那人又让我们……天罚！灭圣宗的人，必当受天罚。献了那么多人生，我们早已没有退路了。明主，请您收下我们的灵魂。明主，护佑！明主，护佑！不要！拿一个针，权益身亡。
现在已经打草惊蛇，要是村里还有起魂邪教的余党，就不好办了。你说，我们村里真的有驱使妖兽害人的人？不可能！土勒科拜，我的孩子！这不是土勒科拜和他的朋友吗？扁大夫似乎有话对我们说。好，先存档。哦，所以他们应该也是村里的人。一条，大家都垂头丧气的。怎么了？你们不是把坏人干掉了吗？我本只想抓住他们的，却把他们逼死了。我害死人了。鞠公子，方才若是被他们逃脱，日后还不知会有多少无辜之人受害。我们方才所为，其实是救了更多的人。我知道了，我缓一缓。石方，你好奇怪，他们死了就死了，你难过，他们也不会活过来啊。再说他们还是……急。月姑娘，即便邪教徒罪该万死，我们也不该就此失了对生命的敬畏之心。对对。对了，扁大夫，你叫我们干什么？你们救的那个人醒了，他叫朗墨，说自己是被起魂圣宗所诱捕，一同被抓的还有数人。快去看看！站住！你们害死我们的族人，想去哪里？是你们的亲人朋友吗？对不起，对不起。鞠公子，我们不曾做错，不要道歉。围住他们，别让他们跑了！回村再叫人来。明姑娘，那几人勾结妖物，死有余辜，他们还来问罪，以为我不敢出手吗？哦，有梦。仙金前辈，什么？今朝，我们也要打吗？大叔，您听我说，我们来这儿其实是因为得知这里可能有起魂邪教的据点。来的路上，我们怀疑这附近伤人的妖兽可能是受人指使。现在看来，确实就是这几个人干的。你是说，他们该死？不，我们本来只是想把他们引出来抓住，但没想到他们发现跑不掉后，竟然自尽了。岳兄不必再说，此事由我主导，没能阻止他们自尽是我的过失。诸位的悲伤愤怒，我愿一人承担。只是我们刚刚得知，还有数人被邪教所捕，生死不明。请诸位给我一点时间，让我们先去救人。你们就是救我的大侠吧？求你们了，快去救人呐！你怎么自己出来了？不要紧吧？我没事。你再不来说明情况，大侠们可要自身难保了。我是从莽晚寨来银辉堡做生意的，在那遇见起魂圣宗的人，他们见我是独自一人，就把我迷昏抓了起来。跟我一样被抓的还有好几个人，他们一直喂我们迷药，只有吃饭喝水的时候把我们弄醒一会儿。后来，他们把我们带了出来，也不知要送去哪里。我以前学过点巫术，懂点解毒之法，这才保住清醒，趁夜逃了出来。跑了大半夜，忽然来了一群妖兽追我，我拼命想甩掉他们，后来晕了过去，等醒来时，就在这村子里了。我现在没事了，可是其他人还不知道怎么样。大侠，快去救他们吧！人命关天啊，大叔！
老莫，你来看看，这几人中可有你认识的？这几个人我认得，他们是押运的人，我死都忘不了。说起来，他们好像经常去营回宝，每次都是在半夜时回来。有次我看见他们往屋里搬麻袋，那大小倒像是人。我带你们去查图勒科拜的房子，和乌孙部的人有血必还，可是也不会让刀沾上无辜人的血。多谢。如果发现是我们误杀了无辜之人，我骆昭言必以死谢罪。平大夫是不是有问题呢？好，那我们先去北新城这个岛。为啥不跟我讲话？太久了，因为忘记为什么了。好，不管，我们直接去。不小心就是错杀了启魂邪教人，也不是错杀，就是逼到人家自尽，所以我将要去看一下他们的房子到底有没有问题。好，到了。神啊！他们竟然弄出了一个密室！跟藏婆下面可以弄一个密室出来，太扯了！你说扯不扯？大家？这就是我看见的那个密室。他们还活着吗？快去叫扁大夫！这个气味，他们一连多日被喂食极重的迷药，身体十分虚弱，不过并无其他问题。太好了。刚才有讲话吗？行了。仙女救我！猪猪，没事了，我们得救了。看见正面就叫各位英雄，你们的救命之恩，我们一辈子都不会忘记。我也不算什么英雄了。原来当英雄是这种感觉。幸好你们都平安无事。我们被带来那天，这里原本关着的2人就被带了出去，说是献给明主。
那几个邪教徒的形貌，几位可还记得？我死都忘不了。有一个乌孙部的人。稳妥起见，稍后还请几位去辨认一下歹人的尸身，看是否有漏网之鱼。另外，不知几位身体情况如何？如果支撑得住，明天我就送你们回家。回家？撑得住，我们一定撑得住。对了，大叔，能否请您找间房子，再找些食物，让他们先好好休息一晚，一切花费都由我骆家承担。这是我们该做的。前2年，图勒克拜就信了启魂圣宗，可是从没在村里闹过事，只不过是人变得有些奇怪。没想到他会做出这种事。骆家主，我们乌孙部欠你们的，有什么我们能做的，你尽管说。那几个小子该偿命，谁敢报仇，我先打断他的手。乌孙部慷慨豪情，骆昭言佩服。跟我来吧。明姑娘，居兄，我们再仔细搜查一下这个密室吧。我，银辉堡那儿的邪教分舵福金堂里有不少机关，我想，这里可能也有。解机关我还是行的。那我先和扁大夫去安置好他们，稍后回来。小秀儿，这是什么？迷魂草，提炼安魂药剂之用。我们在福金堂也发现过这种草药，看来邪教的迷药就是用这种草做的。虽然很淡，可扁落环的身上也带有这种草药的气味。哦，你是说，迷魂草气味极淡，若非沾染新鲜汁液，很难带上它的气味。况且，也从未听说西域长有这种药草。七，昨晚扁落环有没有什么不对劲的举动？没有。可他不是帮我们救了朗墨他们吗？邪教的人死前说了句很有意思的话，那人又让我们……原来是这样。我们攻进福金堂时，发现邪教的人早就准备离开银辉堡了，这里的邪教说不定也正在准备离开。可我们却在他们撤离前找上了这里，扁落环只好弃卒保具。确有此可能。会不会是巧合啊？冤枉人总归不好。那我们就装作什么都不知道，再观察他一阵，以免得他被逼急了狗急跳墙。小昭言心里的事都写在脸上，可别被人识破了呀。我也担心自己藏不住。居兄，你放心，没人会注意你。啊，还不如担心我露馅呢。好了，我们先搜查一下这密室吧。感觉齐应该有发现什么，只是他不能讲，还是被威胁。感觉的。我先存个档。好，密室没有什么东西啊，只有看到一个我应该把自攻存档关掉，因为有时候会顿一下，应该是没东西的。好，应该是没有。一个宝物，还是打开有怪兽要打 BOSS。昨夜看到的就是这个箱子。你们来看，这个箱子看起来挺特别，是不是里面装了什么要紧的东西？啊，我来。哎，这机关做得不错啊。锁我打开了，
可这箱体内还有几处机关，好像还连接到了四周墙壁上。如果不先把它们解除就打开箱子的话，会怎样？爆炸、弹壁、弹壁，可能会射出暗气，也可能引发爆炸。你们躲好。月公子，这太莽撞了。啊，对，等我研究1、2天就能打开了。你们看我像不要命的人吗？大家小心些，我数3、2、1就开了。好，哎，我要干嘛吗？我小心！七！不行，剑上毒性太过猛烈，我无力解除。不过这毒……今朝，我保护你了。月琪，琪，你给我睁开眼睛！你要是敢死，我就置你到阴曹地府，听见没有？你一定有办法，快给其解毒！扁大夫，请解毒吧。刚才扁大夫是有射出几支针吗？七，情况暂时稳住了，快把他带回我的住处。怎么回事？朔玄姑娘，月姑娘中了邪教的毒了。啊！哼！大夫，怎么样？明天应该就没事了。应该。其实为了救你才中的毒，还要是有什么事，我就杀了你。相信我，我也绝不愿意他有事。我们走吧，让月姑娘好好休养。那，月兄，我们先出去了。你不开不就没事了？哦。月公子，她真是你妹妹吗？你的反应不像是一般兄长。关你什么事？确实与我无关，只是不知月姑娘心中是如何看待你们之间的关系的。我从来没说过其实我妹妹。什么？没有吗？哎，七，明姑娘，贤清前辈呢？骆家主，师叔他一向心无挂碍，随心所欲，你不必为他挂心。小秀儿，你有时哭得像个花猫的样子，我依旧牢记在心，怎能说我万事不入心？
方才那个箱子我拿了过来，你们要看吗？只顾着担心月姑娘，险些忘了此事。我们去借住的地方细看吧。严大夫，你不如也随我们来看看，打发时间如何？好啊。乐器到乐器应该对，因为我知道我可以加入队伍。好，那今天这集就到这边结束了。那希望频道让我为我频道订阅到我的赞的赞。那这种最近的消息，那《仙剑6》会从现在开始录，然后把它录完之后再录《小哥风云传》。那谢谢大家收看啦，就这样，拜拜。